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，非常欢迎你继续来收看由我们真耶稣教会所制作播出的《真光之声》电视圣经讲道的节目。今天我要继续来分享的主题是井水与活水。井水与活水，奉主为是圣名。我现在就开始来分享这一个主题。你看到这个主题，你心里一定有一个疑惑，这到底要讲什么呢？那要讲这一个主题以前，容我来跟你讲一个故事。在2000多年前，真神成为肉身来到世上，他的名字就叫做耶稣。他向世人不断的宣告天国近了，叫大家要悔改得天国。有一天，他在传这一个天国福音，就从犹太地一直走，经过了有一个城非常有名的城，叫做撒玛利亚。那个时候刚好是中午，那跟随他的很多门徒就跑到城里面去买吃的食物。耶稣就坐在一个那古井的一个旁边。不多久，就从城里面出来了一个妇人，拿着水瓶，要来取水，回到城里面自己的家里去。耶稣就就近他，跟他讲：“妇人，请你弄点水给我喝好吗？”这个从城里面出来的妇人睁眼一看，哎，这个人不是犹太人吗？那犹太人跟我们撒玛利亚人是从来不来往的啊，他怎么会跟我要水喝呢？所以他就马上跟他讲：“先生，你是犹太人，怎么会跟我一个撒玛利亚人要水喝呢？”那耶稣就回答他说：“你如果知道神的恩赐，还有跟你要水喝的是谁，你早就向他求了，而他也早就赐给你活水喝了。”哇！这个妇人听到这样子，马上觉得很难想象，这个人到底是什么三头六臂啊？竟然说要把活水赐给我喝。
他就跟他讲：“先生啊，你知不知道你现在做的这一口井是有历史的呢？它是我们祖先雅各他亲自手挖的水井呢，这是有一直到现在有几千年的一个历史了。难道你比我的祖先雅各更厉害吗？”耶稣又跟他讲，他说：“妇人，你喝了这一口水井里面的水，还会再渴。可是，人如果喝了我所赐的活水，就永远不渴，因为我所赐的活水，要在他的腹中成为泉源，直涌到永生。”哇！这个妇人一听到，世界上竟然有这么好的一个水啊！哇，那这样我就不用每天出来取水来喝了嘛。好，他马上就跟耶稣讲：“先生，如果有这么厉害、这么好的水，那你赐给我喝啊！我就不用每天大老远的从城里面拿着水瓶来取水，又走了那么远的路回家，多累呀！”耶稣就跟他说：“好啊，你要喝，很简单，你就叫你先生来喝，一起来。”哇！这妇人一听到耶稣讲这句话，愣住了。亲爱的观众朋友，你知道为什么愣住了吗？因为这个问题正是这个妇人现在所面对生命的问题。他马上跟耶稣回答说：“先生，我没有丈夫呢。”耶稣就跟他讲：“你说你没有丈夫，你说的不错。你已经有了5个丈夫，你现在有的不是你的丈夫。”不得了，不得了！这妇人一听，哇！我们从来不认识，你怎么知道我的底细呀？所以马上就说：“你是先知。”好，容我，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容我把故事先讲到这边，先画一个句点。现在我们来思考一下这一段耶稣跟妇人对话。当这个妇人向耶稣提出，他很羡慕耶稣所要赐给他的一个活水，因为他的理解是，这样的一个神奇的水，喝了以后他永远不渴，他就可以不用走远路来每天在这一口井里面取水来喝了，省掉很多麻烦。可是当他羡慕出要喝这个活水的时候，耶稣却跟他提出一个他生命中不敢碰触的问题，叫他去叫她的丈夫一起来喝。这妇人，她马上就说：“我没有丈夫。”可是事实上，她曾经有5个情人，也就是说，或许是一嫁再嫁，一而三的在那边嫁了离婚再嫁，或许是跟人家同居。那现在跟人家同居，现在有的丈夫又不是她的丈夫。你把它想想看，这个妇人，如果不要说在以前的世代，如果在今天我们这个世代，在我们的社会里面，你会怎么样想？如果他是居住在你的邻居的时候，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心中一定浮出一个答案：这个妇人是一个水性杨花的妇人，是众人所不以为然、所唾弃的一个行为。那耶稣为什么要把他的这个问题凸显出来呢？
因为这个问题正是他生命中最困难，也是必须立刻解决的问题。到底这个妇人的问题、生病的问题是什么呢？其实，这个妇人也跟我们一般社会大众一样。当我们生命中面对这样一个严重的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却没办法正视它，了解它这一个权势的厉害。我们只是感觉到我们的生活很无聊。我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目的？干嘛活在这个世上呢？怎么整天感觉到无聊？那要怎么去解决这个我说不出来的无聊呢？我们人都会用脑筋去想一些解决的方法，可是你想想看，我们所想出来的方法到底是什么样的方法？大部分的人想到的就是说，我来放纵情欲，借着我的放纵来取得一个短暂的麻痹。就好像这个妇人，她生命中只是感觉到有一种饥渴，说不出所饥渴的那种感觉。所以只是感觉好无聊。那怎么解决这无聊呢？他借着放纵他的情欲，不断的寻求一些情人，跟人家同居，透过性爱。电视不是播出说有一个15岁的小女孩吗？说她从10几岁就开始，已经跟了70个男人有过性交易了。他透过这些性交易来取得金钱的补助，也解决他生活上的无聊。可是他不知道他生命中到底发生了什么问题。那电视只是一直播24小时，一直播这个信息，告诉我们说，我们这个社会到底出了什么问题？可是，亲爱的观众朋友，难道他只是我们这个社会只是这一个小女孩的问题吗？你看看，我们是眼睛所看到的。当我们人感觉到生命的饥渴的时候，我们的方法都是怎么样？去追逐那一份短暂的麻痹。所以有些人就怎么样？去喝酒，每天把酒喝得醉醺醺的。说喝酒能够解千愁，一醉解千愁，可是真的能够解千愁吗？当你酒醒的时候，你的愁烦仍然存在，没有解决问题呀。有些人就怎么就开始去吸毒、K 他命，去用这一个一些毒品来让自己取得一种刺激，一种飘飘然感觉，那种感觉。可是这种短暂肉体情欲的刺激、感官的刺激，它就是好像我们每天在喝的井水一样，你喝了没多久又渴了。由此可见，我们人的生命会发生这些饥渴的问题，我们必须找出它的病根。找出它病根了以后，我们才能够真正来解决它的问题。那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们生命感觉这么样的一个饥渴？圣经里面就告诉我们说，我们人类因为罪的关系，就死在罪恶过犯的当中。我们来看这一段圣经，以弗所书2章第1节：你们死在
过犯罪恶之中，他使你们活过来。那时你们在其中行事为人，随从今世的风俗，顺服空中掌权者的首领，就是现今在悖逆之子心中运行的邪灵。我们从前也都在他们中间，放纵肉体的情欲，随着肉体和心中所喜好的去行，变为可怒之子，跟别人一样。这边已经告诉我们了，为什么我们今天生活常常会觉得无聊，或者不知道我到底为了什么目的，生命中一直说不出的那一份的饥渴，可是又没有办法解决，只是不断的好像在喝井水一样，暂时的麻痹，感官的刺激，就这样子而已。原来他说，我们因为罪的关系，就被属权辖制。罪在我们心中就成为一种无形的力量，在驱使着我们，叫我们要去怎么样呢？去放纵肉体的情欲，然后随着肉体和心中所喜好的去行。难怪今天我们的社会最流行的是什么一句话？他说：“只要我喜欢，有何不可？”你看。只要我喜欢，我的吸毒有什么不可？亲爱的观众朋友，这些你去采取的放纵肉体的情欲，它能真正去解决你饥渴的问题吗？不可能的事情。当你放纵完了以后，你的仇恨更是袭到你的心上来，你的饥渴越来越深，根本没办法解决。就好像耶稣跟这个妇人讲的：“你喝了这一口井的水，仍然在渴。”所以，要真正解决这个问题，就是要先接受耶稣基督十字架的救恩，然后除掉你心中那一个问题的症结，那个罪，把罪除掉以后，还要向耶稣祈求他所述的活水。耶稣他应许我们说，他所述的活水要成为泉源，在我们的腹中直涌到永生，真正解决我们生命中的一个饥渴。那这个活水到底是指着什么呢？原来神他已经为我们世人预备了一个眼睛从来没有看过，耳朵从来没有听过，你想从来没有想过的那一个奇妙的救恩，也就是他要赏赐我们世人他的圣灵。他为了要赐给我们圣灵，彻底的来解决我们生命中那一份的饥渴，所以他就借着历代的先知，不断的来预言，将来有一天，他的灵要住在凡有血气的人身上。就好比约珥书第2章28节，以后我要将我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，你们的儿女要说预言，你们的老人人要做异梦，少年人要见异象。在那些日子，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使女，在天上地下，我要显出奇事，有血有火有烟柱，日头要变为黑暗，月亮要变为血，
这都是在耶和华大而可畏的日子未到以前。到那时候，凡求告耶和华名的，就必得救。距离耶稣降生以前，大概700-800年前，神就借着他所拣选的约珥先知，向世人这样的一个预言，说将来神要将他的灵浇灌凡有血气的人。当他的灵浇灌下来以后，我们这一个本来是好像沙漠一样的心田，就能被圣灵滋润，被圣灵充满，然后本来那种生命中的那种饥渴，就会一一得到解决了。所以后来耶稣基督啊，他到世上在传道理的时候，他就很清楚的向世人宣告这样的一个福音。我来看这一段圣经，约翰福音第7章37节：节期的末日，就是最大之日。耶稣站着高声说：人若渴了，可以到我这里来喝。信我的人，就如圣经所说，要从他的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来。耶稣这话是指着信他之人要受圣灵说的。那时还没有赐下圣灵来，因为耶稣尚未得着荣耀。这边耶稣啊，他传道理的时候，就向世人这样宣告，说渴的人都可以到他这里来喝。因为他要把活水赐给他喝，所以他就说，信他的人要像圣经所预言的，要从他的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来。当这个腹中流出活水的江河，圣灵在他的腹中成为一种泉源的时候，他生命中的饥渴就得到解决了。所以这边就特别讲到，耶稣讲这句话，就是要指责说，信他的人要受圣灵受的。所以，亲爱的观众朋友，你现在是不是已经面对了像这个妇人一样的对生命充满了彷徨？生命中感觉很无聊，不知道怎么办才好。那这样，与其你到处去寻求肉体情欲的放纵，寻求感官的刺激，不如你停脚，来到耶稣的面前，向他恳求，叫他把他所应许的活水赐给你喝，来真正彻底的解决你生命中的饥渴。我们这一节就先分享到这边，先大家跟我一起双手合起来，来向天上的神祷告祈求。奉主耶稣圣名祷告，亲爱的主，我们感谢赞美你。我们观看我们人类在日光之下，面对罪恶的辖制，每个人做罪的奴仆，生命中得不到自由，而且又受罪力量的一个驱使，常常活得不知道生活的目标在哪里，常常感觉到生命中很彷徨、很饥渴，但是到哪里去解决这个问题呢？我们人所能用有限的智慧所能想出来的方法，也不过是不断的借着物质的追求，借着物质不断的放纵情欲，感官的刺激，暂时的麻醉，希望借着暂时的麻醉来忘却这一个空虚、彷徨、无助。但是我们发现，我们所做的努力都是虚空的，都是没办法真正解决的。感谢真神，
您借着您的仆人，把这一个救恩向我们世人显明了，让我们清清楚楚的了解到，唯有要解决我们生命中饥渴的，唯有凭着信心到耶稣的跟前，向他恳求他所赐的活水，那就会照着他所应许的，这个活水就要在我们腹中成为一种泉源，直涌到永生。主啊，恳求你赐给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都有这一份的信心，来向你祈求你所应许的活水，使他们生命的饥渴都能得到解决。我们这样的祈求，愿主你垂听悦纳。哈利路亚，阿们。